小一点。前面再来两个都很大，你看，我们不爱吃。看怎么样啊？今年第一次的柚子，看我们这在10年的柚子树，你看。你看，这红杏柚，我们在高速公路边上，你有车的声音。这小的一个，水分很足的，这自然成熟的水分就足。我们那些还让它留一下。水分很足的啊，这是最小的一个。等在那树梢上面，那树梢就比筷子还小，长了这个，那个籽也很大。自然成熟的那个籽，它是要带金黄色的，自己吃嘛，可以留到过年。我们树种路边，而别人来摘。这小的一个，大的比我头还大。好了，回家了，再慢慢吃。慢一点。大吧？树上还有柚子大吧？这再回去，再放个10来天之后更好吃，口感更好。好，我们回家去了。现在摘了3个，刚才希望吃了1个，一篮只能装2个。好了，回家去了。